下面看一下我们的第三种类型啊，也就是例三这个啊。那么我们来看一看，他说当整数 M 取何值时，关于 X 的方程这个东西有整数根啊，有整数根。有一个小问题先强调一下，是不是又说关于 X 的方程啊？那如果是关于 X 的方程，我们是不是上来先讨论一个比较简单的情况，就是这个方程是个什么方程呢？是不是个一元一次方程啊，对吧？那 M 就等于几了呢？ M 是不是等于一了？整数 M 等于一，可以的。好，当我们的这个 M 等于一时啊，看一看方程变成啥，这地方是不是二加一等于三，那也就是负三 X 加一等于零。你有没有发现这个时候我们的 X 是等于一个三分之一的，哎，是整数吗？哎，不是整数，所以 M 能等于一吗？哎，跟刚才不一样，我这个一元一次方程这次解出来没有整数根，所以 M 不能等于一。哎，这种情况就已经讨论完了。那第二种情况呢，就是当 M 不等于一，对吧？当 M 不等于一的时候，我们这次怎么操作呢？来，可以先试试前两个办法啊。第一个，我们先看看德尔塔啊，先看看德尔塔能不能求出一个范围。德尔塔这次是等于一个 b 方，那就是个 4m 的方加上 4m， 然后再加上一个一，对吧？减去 4ac 那就是减去四倍的 m 减一吧，那就减 4m 再加4。来看一看啊，这个东西加 4m 和减 4m 抵消了，是不是一个 4m 的方加上一个什么呀？加上一个5。哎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东西恒大于零呢？ 4m 方加5恒大于零， m 又为任意值。哎，无论怎么着，这个方程是不是都有什么呀？整数根，对吧？都有实根啊，都有实根。所以这一次呢， m 又是一个很大的范围，方法一失败了。好，下面开始来方法二。方法二呢，我觉得大家就需要干什么了？你是不是要尝试解一下那个方程？解一下那个方程，刚才说过你要用什么呢？十字相乘法啊。你十字相乘法左边是个一，还有 m 减一，是吧？右边只能是个一， m 减一只能拆成一乘以 m 减一啊，一也只能拆成一乘一或者负一乘负一。但是你有没有发现，无论是一乘一还是负一乘负一的时候，我们都出不了二 m。你在这儿是不是必须得有个 2m？ 你这儿有 2m？ 你永远是不是只有一个 m 或者有一个负 m， 出不了 2m， 说明十字相乘法又失败了，这个方程呢肯定不好解。那么大家可以回忆一下，我们的例二里边那个德尔塔是不是一个完全平方公式？当德尔塔是个完全平方公式的时候，才能用十字相乘法来解。而我们这次德尔塔呢不是一个完全平方公式，那说明我们一定是一个什么 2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下 4m 的方加 5， 对吧？ 4m 方加 5， 这个东西呢它开不出来啊，它开不出来，所以导致它没有办法十字相乘。那有人说我们这个题该怎么办呢？有没有发现方法一和方法二都失效了？其实我一直在跟同学们说啊，你做这个题的顺序啊，应该每次都先考虑一下方法一，看一看德尔塔能不能求出一个什么范围来，失败了就用十字相乘法来解一下，再失败了，这个时候呢就要用我们的第三个办法。第三个办法啊，这种题它只有三个办法。那第三个办法是什么呢？还是那么一个问题啊，我现在要让这个方程有整数根，你是不是得先有根啊？而我们的德尔塔恒大于零，它肯定有根，这一部分已经满足了。下一部分什么呢？你要想有整数根，你就必须得有有理数根，你的德尔塔是不是就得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对吧？得是一个完全平方数。那我们每次呢把这个德尔塔算出来以后，这样来处理一下啊，我们让它是一个完全平方数呢，就假设它等于一个 n 的平方啊，在这儿每次都这样进行一个操作，让这个德尔塔啊等于一个 n 的平方啊，等于一个 n 的平方，后边再加上一个 n 大于等于零啊， n 大于等于零。至于为什么加 n 大于等于零呢？我一会儿再跟你解释啊，我一会儿再跟你解释。那么每次出现这样的东西了以后怎么办呢？我给大家把这个式子来变形一下啊， 4m 方加5等于 n 的方，说明
4m 的方减去 n 方是不是应该等于一个负5的？能明白我说的意思？ 4m 的方减 n 方等于负5，对吧？我把 n 方移过去，把加5移过来，哎，我为什么变成这样呢？我就是为了出一个公式啊。大家看到这个东西能想到什么公式？平方差公式，对吧？平方差公式可以得到 2m 加 n 乘以一个 2m 减 n 等于一个负5。好，现在两个东西相乘是不是等于一个负5的？哦，我觉得大家都可以看出来了。哎，我们的 m 是不是一个整数？当整数 m 取合值，对吧？整数 m 取合值，所以 m 是个整数，那我们的 n 呢应该也是一个整数，因为我们这个德尔塔是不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对吧？德尔塔是个完全平方数， m 是整数， n 是整数，那你 2m 加 n 和 2m 减 n 是不是也都是整数的？两个整数乘起来等于负5，你明白就是要把负5怎么着吗？分解质因数啊，分解质因数。那么下面要注意啊，这个条件开始要发，这个东西要开始发挥作用了。如果 n 大于等于0，我想问一下，是 2m 加 n 大呢，还是 2m 减 n 大？是不是肯定是 2m 加 n 比较大呀？它比较大，两个东西乘起来等于负5，是不是一定是一正一负，一号得负，对吧？哦，那正数永远在左边，负数是不是永远在右边？哦，我可以一乘以什么呢？乘以一个负5，或者是5乘以一个什么呢？负1，是不是只有这两种情况了，对吧？一乘以负5，或者是5乘以负1，这样得出我们这个负5这个东西来了。那这个东西出来了以后啊，同学们再注意一下，我们是不是就出现了一个二元一次方程组啊？ 2m 加 n 等于一个一，2m 减 n 等于负5，这是一个，还有一个呢叫做 2m 加 n 等于一个5， 2m 减 n 呢等于一个负1。来，我们解一下啊，这个东西呢很明显应该一加，是不是就是 4m 等于负 4m 等于负 4m 等于什么呢？ m 等于一个负1，对吧？当 m 等于负1的时候，负 2n 应该等于3吧，对吧？ n 等于3，哎，这是我们的第一组解，对吧？第二组啊，再看一下，我们这个地方是不是还是一加呀？那就是 4m 等于 4m 就等于几了呢？ m 是不是就等于1了？这个地方 n 就等于什么呢？n 还等于3，是吧？ n 还等于3。解出来这样两组解，解出来这样两组解，题目现在问，当 m 取合值的时候，我们这个东西有整数根，你的 m 是不是已经出来了负1和1啊？那但是有没有发现有个前提条件呢？ m 不等于1的时候，对吧？你当 m 等于1的时候，这个玩意儿根本就不是一元二次方程了，我们已经算过了，它一元一次方程没有整数根，所以这组解你是不是直接就把它舍掉了？ m 不能等于1，那 m 是不是就只能等于负1呢？那 m 等于负1，我们该干一件什么事呢？我们应该把它代入到原方程检验一下，因为你这个东西啊，只能保证它是不是有有理数根，德尔塔是个完全平方数，只能说明它有有理数根，不能保证它有整数根。好，把 m 等于负1代入一下，负1减1是不是等于负2？负 2x 的平方减去一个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方应该是个负2加1就是负1，那就是加 x， 对吧？然后再加一等于一个0。好，把它变成一个 2x 的方减 x 减1等于0，先整理成首项系数为正的，对吧？那这儿就是一二，这地方就是负一一，导致我们的 x 一等于1， x 二等于一个负二分之一，符不符合要求呢？其实是符合要求的，因为题目说的是关于 x 方程有整数根，他也没有说他两个都是整数根，我只要有就行了，对吧？我这是不是已经有一个了？那导致 m 的值怎么着呢？是不是确实是应该怎么着的？等于一个负一的吧？啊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答案。那么下面有几个问题我需要强调一下啊，有几个问题需要强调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我们在这个地方啊，还是要注意分类讨论关于 x 的方程，对吧？那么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前两个方法是不是都失效了？你用德尔塔求范围，发现有无数个 m 的值，你想解这个方程呢，又解不出来，说十字相乘法解不了，那么就开始要用我们的第三个方案。第三个方案就是让这个德尔塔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每次都让它等于一个 n 方
或者是一个 A 方，或者是一个什么 P 方 Q 方之类的啊，后边加上一句 N 大于等于零。下面我来解释一下 N 大于等于零有什么用啊，它每次都会导致你的这个方程的个数呢少一半啊，你如果加上这个东西了以后，你方程的个数就会少一半。你说方程个数少一半我们会不会漏解呢？一定不会的。这个 N 如果小于零的话，解出来的那个 M 的值一定和你 N 大于等于零解出来的这个 M 的值是一样的啊。比如说我们刚才利用这个 N 大于等于零得到一个什么结论呢？是不是这个 2M 加 N 一定比 2M 减 N 要大呀？所以那边一定是正数，这边一定是负数。好，我在旁边给大家再算一个，如果这边是负数这边是正数的话，那我们还有两个方程是 2M 加 N 等于一个负一，此时我们的 2M 减 N 是不是应该等于一个5啊？或者呢是我们的 2M 加 N 等于负5，此时我们的 2M 减 N 呢应该等于一个1了。来，你看一下第一个啊，你看一下第一个，我们一加是不是 4M 等于 4M 是不是等于1啊？这个地方一加 4M 等于负 4M 是不是等于一个负1啊？哎，有没有发现这两个的 M 算出来的值一样呢，只是 N 的值不太一样了，这个 N 等于负3，这个 N 呢也等于一个负3啊，也等于一个负3。但是我们这个题不需要 N 的值，对吧？我们要的是什么的值？我们永远是要 M 的值。那我跟同学们举这样一个例子呢，就是说你每次在这儿如果加一个 N 大于等于零，就会让你的方程的个数少一半。本来有四个方程的，你只需要解两个，因为那个和永远比差要怎么着呢？要大。你那两个方程解出来的 M 的值一定和你这两个方程解出来 M 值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加上这个以后，方程少一半，计算量变小了，能明白？好，那下边干什么呢？把它整理成平方差公式啊，整理成平方差公式，然后呢去拆数啊，拆完数以后解一个关于 MN 的二元一次方程组，然后呢代入验算一下，答案呢就已经出来了啊，答案就出来了。代入验算一下，我们这个要舍掉是因为 M 不能等于一，对吧？这个代进去以后发现确实有整数解，虽然只有一个但是也符合条件，所以我们的 M 呢等于负一。明白我们的第三种类型是什么了吧？哦，德尔塔算范围不行，十字相乘法解方程不行，好让德尔塔是一个完全平方数，然后平方差公式，然后解二元一次方程组。同学们都明白我的意思了？那其实我们这个一元二次方程的整数根子里啊，只有这三种类型，无非呢就是会变得复杂一点。那我下边讲的例题呢，可能难度就会大一点啊。同学们要想清楚，我这到底是第几种类型的？然后呢就可以做出来了。好，这道题呢我们就讲到这里。